下雨，走廊一定湿的，很滑。大风一来，雨水还会喷进山道里面。机盖一关，雨水就进不来。走廊啊跟玻璃门都非常的干爽，白天还可以遮阳挡热，家里就不刺眼，用起来很舒服。想要把室外的空间变成安全好用的地方，马上 inbox Smart Garden。